体操学校选手 D 组的上法。预赛的第一名，蹲转360。小翻拉拉提，脚动了一小步。交换腿劈腿跳，纵分跳，跨跳结环。挺身侧攻翻。纵分跳180，横分跳，横分跳180。女选手的动作里面很多跳步，这都属于舞蹈类动作。交换腿结环跳一个大晃，下发很难，用的是一组的下发。刘永杰，桂林体操学校的选手，他的平衡步是有难度优势的。今天他的发挥稳定性也很强，你看他的开度，每个动作结束之后，这个是刚开始前半程有一个多余的步子，